黑凯，你在干嘛？啊，你在干嘛？你有没有说一下？我们不知道你在干嘛哎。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啊？小绵羊要吃了。你在干嘛？呀！我死掉了。啊？我死掉了。是啊、死掉了才会爬。没有命了，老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你要去哪里？哈？你要去哪里呀、哎，也有个胎哥，胎哥，干嘛？胎哥啊！不要玩鞋子。表演结束了吗？哎呦！